走，不能陪我玩了吗？沈一真没有，而你却拥有的那段记忆，有我的存在吗？白欣欣，这是白欣欣。不要走，陪我玩嘛！不要走，不要走，陪我玩。我一个人的话会害怕的，如果是跟你在一起的话，就不怕了。我很怕火和地下室。但是，只要跟你在一起，我就不害怕了。如果让爸爸发现我的话，你会挨揍的。明晚我再偷偷过来，每天晚上我都会来的。真的会来吗？一定要来啊！记住，每天晚上十点是我们约定好的时间。记住，每天晚上十点是我们约定好的时间。2017年3月10日，晚上十点整，是我们第一次自寻开始的时间。你总是这样做不好的话，那谁会挨训来着？叶奶奶，打我吧！原来在地下室被虐待的孩子不是我，是白欣欣。需要治愈和温暖的人也不是我，是白欣欣。对不起，白欣欣，你才是最大的受害者。
事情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听明白了吗？好，撤，撤。 沈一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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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
到底是谁？我是白欣欣的哥哥，我妹妹在里面呢。先生，你醒醒！先生，你醒醒！先生，小柔，小柔，怎么办？那谁去？先测血压，有骨折的可能，准备好 C 型 B。汤沃尔服用了阿斯匹林、阿普托伦，你一定要注意一下啊！白医生，你怎么在这儿呢？你不应该在霍普金斯吗？现在是你闲聊的时间吗？赶紧救人呐！好，好，好，你别激动，别激动。啊，哎，别让白医生进来啊！白医生，你先冷静冷静啊！你也去看看医生吧，吓得不轻吧？没事。你要是担心他，我可以替你在这儿看着他，你回去休息休息。不行，我必须待在这儿。我是他的主治医生。你是他的心理医生。怎么现在连身体都要管了？他是因为我才受的伤啊！谁能证明？我觉得反而是因为他，你被关进小黑屋的可能性更大吧？你凭什么说是因为他？你的证据呢？你现在只知道关心他，我有多担心你，你看不出来吗？随便你吧，你是不是都听过我的话？你确定房子是他名下的吗？会不会有什么误会呢？好，我知道了。你帮我确定一下，他们之间带头那个人身份还有动机。好，所以那个房产业主到底是谁？又是什么原因带走了我妹妹？因为我还不能确定，没有足够的证据，所以现在不能告诉你。你不说也可以，我可以自己查，这点事儿我还是办得到的。如果我的猜测是正确的，那我也不知道我会做出什么事情来。海哥，拜托你个事儿。怎么回事？老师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谁闯的祸？是朱长江还是崔皓月啊？我也不知道。你出来一下。不行，我得待在这儿。上次不是跟你说过要做咨询吗？让他先睡一会儿吧。你过来。又产生记忆的幻觉了？是的，这次感觉很真实。我原本以为白医生你是沈一珍回忆起过去的钥匙，现在却是你的记忆开始一点点恢复了，还真是奇妙的缘分呢。不管怎样，崔皓月拥有
沈一真没有的那段记忆里，的确有我的存在。有答案了吗？还没有。不过，崔皓月很有可能是在沈一真丢失记忆的那段时期里产生的人格，也就是他七岁那年，所以他的确有可能在那个时候见过我。从现在开始，我想试着找回我遗失的记忆了。不是帮着沈一真想起来，而是你自己要想起来，是这个意思吗？没错，如果我们两个小时候真的见过，那我们任何一方只要找回记忆，我们就有线索了，也许到时候我们就可以找到答案了呢。你不是为了你自己，而是为了沈一真才想着要找回你丢失的记忆啊。我们约好了，我们要一起克服，不管是对地下室的恐惧，对痛苦也好，我们都会一起相互治愈。医生，白欣欣，不管我遇到什么样的困难，都想和你一起克服。所以，我想和你在一起。行啊，不过能不能等到明天啊？如果你明天还想死，可不可以等到后天？如果后天你还觉得很痛苦的话，等后天再死也不迟啊。就这么一天，再过一天，再多坚持一天，总有一天你会觉得一切都不那么难了，一切都变好了。总有一天你会觉得，啊，我没有死真好，你知道吗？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，好不好？你不要让沈一真死了，你让他活下去，好不好？我求求你。你不要浪费我们之前做了这么多努力，你就让他接着活下去可以吗？他已经活得这么辛苦了，你还要剥夺他唯一活下去的机会，
唯一变得幸福的机会，你不觉得你自己太残忍了吗？我不会死的，白欣欣。我不会死的。沈一真，我还有很多事要做，还有我要守护的人。等我把未完成的事情完成了，我还要对他表白。所以，我现在还不能死。我第一次觉得，现在我还不能死，这句话让人这么感动。我也是第一次知道我不会死，听起来让人这么安心。你真的要找回小时候的记忆吗？你怎么知道的？你真的是为了想帮我找回失去的记忆，才想要想起你小时候的记忆吗？你到底是怎么知道我缺失记忆了？刚刚偷听我和主任谈话了，对不对？你别那样做，好吧？啊？其实你没有完整的记忆，现在不是也过得很好吗？有那么多爱你的人，宠你的人，为什么还要找回那些记忆？我们不是说好了要一起克服的吗？如果是为了我，请别那样做，像现在一样，开开心心的生活下去。你害怕了吧？是不是怕我们以前有特别特别特别不好的回忆？哎呀，不要担心了，有一点很确定的是，我。是崔皓月的初恋，也就是说，很有可能你和崔皓月是一个人吗？我也是你的初恋吗？而且，啊，也许我们以前有很多很多特别特别特别开心的回忆，啊，好多好多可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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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回忆了，对不对？怎么了？我刚刚说什么让你这么感动啊？
你怎么了？是发生了什么事吗？为什么总是带着悲伤的表情出现在我的梦里？你想跟我说什么吗？还是在担心什么？喂，赵曼，喂，不是说好了吗？你回国就到我们家餐厅坐坐，我和孩子他爸一直等你呢。没来，我想拜托你一件事。你的声音怎么了？出什么事儿了吗？我女儿，救救我的女儿吧！女儿，你什么时候有的女儿啊？我现在能相信的人就只有你了，所以拜托你去沈家把我女儿接走吧，千万不能让她落入沈家人的手里。你说什么呢？我没听明白，你再说得清楚点。我现在要去赶飞机，没时间跟你解释。救救我的女儿！我五天，不，我三天内就会过来接她的。拜托你了，梅兰。哎，赵妈，赵妈。说好了要来的，无论如何都要来呀、啊，怎么能言而无信，说走就走了呢？你要守护住你的女儿，就要守护好她呀。你知不知道你的女儿？不，是我们的女儿。她现在长得有多漂亮，还有了一个帅气的男朋友，这一切你都看不到了。陈总，是我。是，我已经调查过了。从1996年到现在的21年间，这家人一直领养着赵曼的女儿。知道了，提高警惕啊，千万别被人发现。万一被发现了，记住，我跟这件事一点关系都没有，明白我的意思吧？嗯。什么事啊，爸？看你把手机的秘密通信都开启了，看来这件事非同小可。孙子兵法说，不是敌之败。今天要是错过了对方的弱点，总有一天，对方会抓住我的弱点。对方的弱点，那天在董事长家已经直播过了，所以也不难猜出。爸，您身上还有不为人知的弱点。经营着这么大一家企业，谁能保证干干净净啊？满爷怎么样了？好，妈说会劝劝他吧。前两天在这个酒店门口，我看到你了，你喝得不省人事的，被沈一真扶着走了出去。这个酒店有很多人都认识我们的，也知道你是谁的未婚妻。和一个别的男人这样喝得醉醺醺、搂搂抱抱的，好像太不像话了吧？虽说是青梅竹马，不过他毕竟是冻结的堂弟呀。我还奇怪，冻结哥这么在乎别人眼光这一点，到底是像谁？今天看来，原来是像伯母你呢。到此为止吧，不要把事情搞大了。我知道你不是个不明事理的孩子，像这样的失误不会再出现第二次了吧？我相信你。不，伯母，请您别相信我。什么？我现在自己都不相信我自己了，您又怎么能相信我呢？
你还真敢说。这件事情我会按照自己的方式处理的，就不劳您费心了。伯母，想必您应该也没有什么胃口跟我一起吃饭了吧？那我就先告辞了。要么就是你看错了，要么就是你误会了。喂，你小点声，我能听得见。就你儿子优秀吗？我女儿哪里比你儿子差了？行，咱们的婚约拉倒吧。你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吗？我们悔婚吧。你最近这样反复无常，到底是因为什么呀？啊？这都第几次了？你觉得很好玩吗？我一而再、再而三的退让，你玩上瘾了是不是？我现在终于看清楚了，自己心里面那个人究竟是谁。有那么一个人，我希望他属于我。这样的我怀着二心跟你订婚，对你来说太不公平了，不是吗？你什么时间变得这么善良了？啊？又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居然开始担心起我来了？我们在一起那么久，你想要什么你不知道吗？除了我还有谁啊？啊？沈一真吗？对不起。你不是我想要的那个人，是我太信任你了，才让你这么放肆，是不是？宋言，那个人到底是谁呀？是不是陈一真？都说女人下定的决心是很难轻易改变的，而一个女人的死心，也绝对不是一件事情就能决定的。你对我到底怎么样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我对你怎么样，你自己心里也清楚。今天你给我把话说清楚了，我沈冻结送出去的戒指没有理由给我退回来。苏婉言，你到底什么时候变心的呀？啊？看来是我在这里待的时间太久了，我先走了。婉言，我该说的话已经都说完了，具体怎么想，就随你吧。家里的东西我给你带回来了，包还有衣服。啊？可是我现在在去沈一真家的路上，给他拿点生活用品，怎么办？错过了。那我直接交给沈一真吧。你又干嘛？是我呀，海哥。海哥，我让你帮我打听的事打听到了。哎呀，这有什么可打听的？随便一搜就出来了。就是一个叫卢月的，他呀买了不少房产，那片地方好几处都是他的。你让我打听那套呢，也是他的。知道吧？确定是我买的？是的。沈总，马上给我办出院手续，我要出院。你这是干嘛？我要去找我妈。沈总，我劝你还是先把身体调养好。
跟你说过，如果真的是因为你的原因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，我说没说过？因为你没有资格，因为你是沈氏集团沈家的孩子。你岂不是更没有资格？因为你是沈氏集团沈家的孩子。我是不是说过你拜谢星君了？我说过没有？我说过没有？说过吗？你为什么不听我的？为什么？这些应该够三四千的换洗了吧？走不出，挣不脱枷锁。